高考在即，最后冲刺。当你一边高喊永不言弃，一边隐隐觉得大局已定时，是否还想临时抱个佛脚，获得最强助力、最好心态呢？那就念南无阿弥陀佛吧。一句南无阿弥陀佛，充满着无量光、无边光、无碍光、难思光、不断光、清净光、欢喜光、智慧光，时时刻刻照耀，保佑着考生从备考到录取都顺利成功。一句南无阿弥陀佛，是佛陀慈悲智慧福德的结晶，所谓福至心灵，福报增长了，心灵自然聪明灵敏，智慧自然增长，考生冥冥之中获得加持，头脑清醒，从容淡定，平稳平静，正常发挥。那么干货来了，如何才能获得阿弥陀佛的保佑和加持呢？在保证合理饮食和睡眠的基础上，一、考前念佛，考生本人每日晨起及入睡前可念十声、四十八声或108声南无阿弥陀佛，多多益善。除考生本人外，家长也可以为孩子念佛，出声、默念都可以。每日念佛完毕，为孩子回向，也就是把念佛的功德全部给孩子，还可以发动亲友一起念，越早越好，越多越好。二、高考当天，家长在考场外，不论何处，皆念南无阿弥陀佛祈求。考生接到考卷，填写姓名、准考证号码等信息后，闭目定神，深呼吸，心中清清楚楚默念十声南无阿弥陀佛，镇定心神后再看题，磨刀不误砍柴工。遇到疑难之题，及时心中默念佛号，祈求阿弥陀佛加持，再继续答题。三、高考之后，考生及家长继续每日念佛，直到收到录取通知书。除了上述三点，还可参考下面的建议，对于还没有吃素的家庭，可考前斋戒三天或者更长时间，尽量做到吃素、不喝酒、不抽烟、不打麻将、不看电影、不看电视、不玩游戏，生活中不与人计较，不骂人、不生气、不怨恨，把时间与精力都拿来念佛和祈祷考试顺利。最后送上我们最殷切的愿望，一愿学子身心无忧，从容发挥，再愿学子考入理想学校，适当专业，学有所长，奉献社会。三愿学子不以分数论成败，弥陀加持，前途预作安排。四愿学子全家顺利通过人生大考，信佛念佛，离苦得乐。佛光普照耀，学子增福慧，诚心自有感，善愿必得遂。南无阿弥陀佛。